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兔妈的种菜视频。莴笋我年年都种，收获的时候吃不完，季节过后又觉得不够吃。今天我们就随便聊聊莴笋常见的问题。为了让莴笋发芽更快更齐，有必要进行低温催芽。具体的做法是种子泡水5到8个小时，用湿的厨用纸包起来，放进塑料袋里，进冰箱冷藏24小时。拿出来以后可以放在室温，保持厨用纸湿润，3天左右就有白根长出来了。或者更省事一点，冷藏后直接把种子拨到育苗土里，环境温度最好在10摄氏度以上，5天左右出苗。莴笋移栽的时候要多加底肥，因为莴笋生长期比较长，有2个多月，需要的肥料也比较多。莴笋的间距最好是1尺左右，这样杆子长得粗。你可能会问了，为什么我视频里的间距看着只有半尺，而且一个坑里有好几棵苗？莴笋嫩的时候叶子是又肥又嫩，我多种的苗长得稍微大一点就可以见着吃了。小菜园种菜就是要充分利用空间，吃法也可以灵活多样。莴笋移栽好了以后会经历一个比较长的连坐期，就是光长叶子不长杆子，叶子会一层一层的叠起来，大约会持续1个多月。趁着这个连坐期可以见嫩莴笋吃叶子。连坐期接近尾声的时候，叶子颜色会加深变短，质地变老，味道可能有点苦，这时候莴笋就是要长杆子了。这里还有一个问的比较多的问题，吃杆子的莴笋摘了叶子会不会影响杆子？那是肯定的。如果你想吃莴笋杆子的话，最好不要摘这个嫩叶子，不然杆子会长不壮的。又想吃杆子又想吃叶子的话，就学我这上面的，种的密一些，一根可以多留几颗，见着密的小的吃叶子，留着粗壮的长杆子。莴笋杆子什么时候采收合适？基本上杆子长到1尺以上就可以开始吃了。嫩莴笋口感和味道是最好的，市场上卖的绝对舍不得给你摘那么早，自家种的不必心疼，挑最好的吃。莴笋一旦拔高都是齐刷刷的就上来了，从开始长到1尺到顶端出现花蕾，这个过程也就3个星期不到的样子，所以放开吃，等都老了才开吃，那就吃不完浪费了。为什么我的莴笋杆子会开裂呢？首先气候太热，雨水太多都可能导致莴笋开裂。另外一个就是品种，有些品种皮薄肉脆多汁，这种最好吃，但是容易开裂。天气凉爽，水肥控制恰当，这种莴笋就长得非常好。还有一些品种皮厚肉结实，不容易开裂，在温暖的夏季也能长得好，这种耐热性比较好。为什么我的莴笋过早拔高而且特别苗条呢？如果肥料加足，光照充分，种植密度合适，莴笋杆子还很苗条的话，那就是气候太暖和了。特别是春季种植，前期气候冷，莴笋连坐期长得单薄，后期气候变热，莴笋拔高快，杆子就长得细。不过莴笋不管粗细，味道和口感都一样好。为什么我的莴笋有空心？一般莴笋拔高的过程温度太高，浇水不够的话会产生空心，不同的品种产生空心的程度不一样，有点空心问题不大，吃起来不影响。为什么市场上卖的莴笋杆子光滑圆润，颜色很正？这里有一个小窍门，等莴笋拔高1尺以上以后，把莴笋下面1/3或者1/半高度的老叶摘去，增加通风和光照，杆子就长得滑溜漂亮了。眼看着春天快到了，中部和北方地区的菜农们准备好种莴笋了吗？希望今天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。如果喜欢兔妈的视频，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点赞鼓励和留言分享。
也可以访问我们的网站 asiangardentoday.com 获取更多的信息。你们的支持是我们的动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